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火车站呢，大家都不陌生。每年的春节和法定节假日呢，都会迎来客流量的最高峰，会有成千上万的人呢在这里聚集。面对庞大的火车站，经常会发生一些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，那是什么呢？赶紧跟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相信呢，很多人在火车站见过这样一类人，他们以缺钱买车票为由呢，向您借钱。而这些人穿的衣服不是特别好，让人看到呢就想帮助，这时呢他们就会开口向你借3元钱。而大多数人的心肠是比较好的，就会慷慨解囊。那么当你拿出3元的时候呢，他们立刻就说不是3元，你听错了，而是13元或者是43元。只要金额带3元呢，他们就会随意的说。而在这个时候，借钱的人已经把钱拿出来了，也不好意思说不借，所以钱呢就这样被骗走了。其实这种骗局呢被称为3元骗局，而3元呢只是一个代称。火车站这些骗子呢，就是通过3元、13元、43元这样口齿不清的异地口音，来利用人的善心去骗钱。一般的理由就是钱不够了，或者是钱包被偷了。用这种手段呢去骗取钱财，他们会有很多同伙一起去配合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在火车站的时候呢，如果遇到这种情况，一定不要上当，最好就还是报警，以免好心人上当受骗。那么你遇到过这种类似的情况吗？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正能量传递下去，欢迎转发分享和加关注。